看一下我吃的啥。今天我要买一个比我头还大的软糖啊，就是这个蜘蛛造型的啊，来一个。小哥，帮我拿一包跳跳糖啊，不太好拿。这一包跳跳糖够吃了啊。来，再帮个忙，帮我开一下冰箱。老铁们，看一下喝什么啊？这个吧，给你盖点啊，帮我拿一瓶啊，谢谢。买的东西比较多，我们结完账要开车回家啊！老铁们系好安全带。现在就是爱情的烈火。来，我们过一个独木桥啊！好了，可以加速了。感觉没油了啊，但是快到家了。老铁们啊，忙碌了2个小时，终于到家了，可以烧烤了。来，我们把蜘蛛软糖拿去洗一下啊，有点脏了。这个大蜘蛛软糖比我的脸还要大啊，来把它洗干净啊。中间黑的部分应该是夹心啊。好了啊，哎，是小黄他们啊，我们回去烧烤啊。来，再仔细看一下啊。黑的应该是夹心，可以，大家都没吃过吧？来，我们把跳跳糖打开啊。我有一个新吃法啊，就是把跳跳糖都倒在蜘蛛软糖上啊，先把这个跳跳糖打开，来试一下能不能切开啊。哇塞，有点硬啊，确实很难开啊，必须烤一下。算了啊，我们把跳跳糖都倒上去了，等一会烤一下，应该都能化了。好了，就这么多啊，感觉跳跳糖还是有点少啊，那我们自己去制作一点啊。来，这有4个棒棒糖啊，我们用棒棒糖做一点跳跳糖啊，然后我们再拿一个电饭锅啊，用它蒸一下。来，我们先把棒棒糖打开啊，来，再把电饭锅打开，放入棒棒糖，来盖上盖子，定个时间啊，多定几分钟啊，这样蒸得更好。我们把酸奶打开，酸奶倒进杯子里啊，来，差不多了啊，把吸管还有盖子盖上。那我要上才艺了啊，起锅烧油，开始高端的食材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比脸还大的软糖烧烤好了，来看一下啊，已经很软了啊。来，诶，这个腿都炸开了啊，应该是烤熟了，一会拿给老六吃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棒棒糖烤熟了没有啊？已经烤碎了啊，我们拨一点放到蜘蛛软糖上啊，全部都倒上去啊，不要浪费。来，打个电话问问老表在不在啊？哪位呀？老表在不在？在呢。好的，我过去了。拿这个小筷子啊，来蘸一点，给老表送去啊。走你！哎，今天老六被拴住了啊！来，老六，给你拿一个软糖吃啊。他看见我很开心啊。来，老六，不好意思啊，掉了啊。来，尝尝，我估计他都没吃出什么味道啊，一口就吞了。好了，老六喂过了，那我们去喂小黄啊，小黄也爱吃。来，小黄他们在树下乘凉啊，我们丢给他就可以了啊。好了，小鸡跟小狗都吃了，那该我们了。哇塞！哇！哎呦老铁们，我们留一半给老表吃啊，不能吃完，吃完的话他会生气啊。那就这样吧，那我们明天再见啦。